新片大判官，大片听我判。最近1年来，游戏 IP 成了电影公司眼里的下一座金矿。接连上映的《魔兽世界》《刺客信条》《瑞奇和叮当》等等，都希望凭借游戏知名度打造成卖座的电影系列，成本都没少花，票房却表现惨淡，续集的事儿也都没了影。但是如今要上映的一部同样是根据知名游戏改编的影片，却已经是电影系列的第6部作品，前后2个3部曲，横跨15年的时间，还促成了导演和女主角因戏生情，终成眷属。没错，今天要点评的电影就是《生化危机》系列电影的最新，也很有可能是最后一部《生化危机：终章》。1996年，以制作《街头霸王》等格斗游戏闻名的日本公司卡普空，在索尼 PlayStation 游戏机上推出了第1代的《生化危机》。这款气氛恐怖惊悚、以解谜逃生为主的另类大作，对于之前充斥着机关枪突突突、采蘑菇吃金币的游戏界，有着里程碑的意义。第1代游戏里僵尸初次现身时那回眸一瞥，成为了无数玩家心头的噩梦，也极大拓宽了游戏这种娱乐形式的表现力。玩家和游戏开发者都意识到，游戏不仅仅可以讲述童话世界里勇者一路冒险拯救公主的故事，也可以有惊悚、科幻、恐怖等其他题材。而文字不再是讲述剧情的唯一手段，而是可以声光电总动员，像电影一样给观众全方位的感官冲击。从那时开始，富有电影感的画面镜头、悬疑曲折的故事情节，成为了游戏大作的标配，也才有了如今《神秘海域》《合金装备》这类近乎于好莱坞大片级别的3A 游戏。作为一款划时代的杰作，《生化危机》这部发售之前乏人关注的黑马，一跃成为了 PlayStation 时代的超级爆款。前2作游戏全球销量超过10亿美元，并且和另一款游戏电影化的代表作《最终幻想》系列一起，极大刺激了 PlayStation 的销量，力助首次生产游戏主机的索尼当上了业界的新一代霸主。说《生化危机》改变了整个游戏界的格局，也毫不为过。这股电影化游戏的浪潮迅速得到了好莱坞的注意。21世纪初，《最终幻想》和《生化危机》2大游戏都被改编成了电影。《最终幻想》走的是高大上的路线，成本1.4亿美元，全 CG 制作代替真人演员，扬言要开创电影制作的新时代。结果是步子太大，扯到了蛋，票房一塌糊涂，赔得血本无归。而《生化危机》电影就谨慎了很多，3000万左右的成本换回了1亿多的全球票房，这波不亏。只是电影不仅剧情上把游戏原作改得面目全非，而且定位成了 B 级科幻恐怖动作片。游戏中恐怖惊悚的气氛、庞大复杂的世界观，在电影中都全部让位于略显5毛的特效，让原作粉丝们是怨声载道。不过好莱坞毕竟是生意至上，有钱赚就是硬道理。从2002年开始，《生化危机》的电影版一口气拍了5部，这期间游戏业界沧海桑田，面对更多后来者的竞争，《生化危机》系列已经从曾经的当红炸子鸡慢慢被边缘化，销量一路下滑。但电影似乎不受影响，继续以小博大的制作策略，5部累计票房突破10亿美元，居然靠数量跻身史上票房最高的恐怖电影系列。导演保罗·安德森和女主角米拉·乔沃维奇在这拍摄中也是日久生情，喜结连理。如今距离第1部电影已经有15年，眼看自己老婆年过40，渐渐腿脚不利索了。导演安德森宣布，今年上映的《生化危机》将是系列的最终大结局，而且干脆就把最终章定成了影片的标题，吃了秤砣，铁了心要给这15年的系列画上一个句号。《生化危机》电影的前2部还假模假式地致敬了一下游戏原著，比如第2部电影中人气角色吉尔的形象就和游戏中高度契合。可渐渐导演保罗·安德森几乎就是把原著当成了空气，自顾自让自己的老婆踏上了开挂灭僵尸之旅。原作突出的是恐怖气氛和人类面对僵尸攻击时的无力绝望感，游戏中弹药补给经常不够，需要玩家精打细算拼出一条求生之路。而电影里乔沃维奇则似乎用了子弹无限加物理攻击无敌的作弊码，成群结队的僵尸袭来就跟送人头差不多。确定你拍的是《生化危机》，不是僵尸无双吗？第3部女主更是练就各种超能力，谈笑间僵尸灰飞烟灭。除了在能力上几乎把自己老婆塑造成女超人之外，剧情上也是一切以女主角爱丽丝为中心。游戏原作中的重要角色如克里斯·里昂等，全程酱油担当，来也匆匆去也匆匆，常常啥也不交代就消失不见，最后不知怎的又突然出现，强行给女主送助攻。对原著如此不尊重，也难怪众多游戏粉丝都怀疑自己是不是看了假电影。到了这回系列最后一部，导演不但继续让老婆全程开挂杀僵尸，还把2人的女儿也安排进来，扮演红色女王这一重要角色。瞧这一家子是决心要把夫妻档升级成亲子节目的节奏。本来以为本片和上一部《生化危机》相隔4年，导演应该有时间好好想想剧情，没想到安德森导演就是把今年大热的同类影片来了个乱炖。前半部分末世公路大逃杀，疯狂的麦克斯痕迹明显，中间对抗僵尸入侵的防御战让人回想起了星球黎明，最后潜入伞公司的地下基地，重重历险又像是突袭，如此无节操无下限的超，可见导演对这部完结篇其实也没多上心。更让人失望的是，原本以为这部系列大结局能把一直以来都大到脑洞无极限的坑填上，最起码交代一下几个中途走失的同伴下落，结果除了克莱尔回归以外，其余重要角色吉尔、克里斯、里昂、艾达王等居然是活不见人死不见尸，似乎就这么给编导忘了。如果是演员档期冲突或是漫天要价都还好说，可这些角色扮演者都表示，剧组从头到尾就没有联系过他们参演大结局的事儿，这到底是要哪样啊？请尊重一下粉丝的感情好吗？
说到粉丝，一位本片的铁杆粉丝徒步从自己祖国津巴布韦出发，旅行近2000公里，希望到本片片场获得个客串群众演员的机会，没想到半路就花光了积蓄，只能作罢。忠诚的粉丝为了电影散尽家财，心不在焉的导演却因为票房赚得盆满钵满，这上哪儿说理去？仿佛为了和《生化危机》的电影版同步，不久前《生化危机》系列的最新一款游戏也正式发售。面对近几年销量下滑的窘境，本作大举革新，不破不立。游戏视点放弃了沿用20年的第三人称视角，变成了第一人称主观视点，从而也能更好的和 VR 系统互动，带给人身临其境的感觉。内容上减少了战斗，增加了更多的气氛渲染，显示了卡普空重回恐怖风格的决心。不管最后成败，起码《生化危机》的游戏制作者们还有着不甘失败、求新求变的信念。而反观《生化危机》这部电影，编导则几乎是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心态。在东拼西凑、低级打斗的风格中越行越远。尤其让原作粉丝愤怒的是，因为电影的受众毕竟远远大于游戏，很多人是在没有玩过游戏的情况下先观看电影，从而对游戏原著也产生了种种误解，把原作的口碑糟蹋得所剩无几。对于如此不走心的改编，本判官只能给出2道立牌，希望导演能信守承诺，拍到这第6部到此为止。咱换一个游戏品牌糟蹋，行不？